买车卖车不懂行，就找老胡来帮忙。大家好，欢迎关注胡侃汽车，我是老胡。啊，我们的视频播出以后啊，咱们热心的观众给咱们留下了各种各样的问题。那么今天呢，针对这些问题，老胡做一一解答。胡老师您好，请教您两个问题：一，预算10万左右想买辆二手 SUV， 最好空间大点，合资品牌，麻烦您给推荐几款，谢谢。二，顺便问问捷达 vs 五或 vs 七怎么样？谢谢。10万左右二手的 SUV， 你的选择面非常多啊。韩系的 X35， 智跑啊，基本上能买着年限相当好的。合资品牌的 SUV 啊，你比如说像途观啦，像 CRV 啦，奇骏啦，还有这个 RV4 荣放啊，基本上就是一二一三，用了7、8年的。啊，你要是10万块钱预算买自主品牌的。SUV 呢，咱们选择面就非常宽了，就是 H6 啦 ，RX5 啦 ，CS75 啦，你这都能买着。像您选择呢，就看你是新手还是老手啊。新手一定买二手车，老手可以考虑买新车。啊，就包括可米克啊，现在缤智 XRV 基本上10万多一点，13万、14万就能落地，我觉得可以。尤其快到年底啊，优惠力度大，去讲价啊，老手买新车。新手买二手车，至于这个捷达呢 ，VS5 卖得非常好 ，VS7 呢现在看卖得不温不火，为什么呢？这车的动力总成啊、底盘啊，这个都值得称道，但是做工和配置啊，就是说里边那个感觉太 low 啊，所以呢，火过一阵子，现在流于平庸，为什么呢？咱们现在的消费者啊，也算是比较理性啊，不是单纯凭三大件就能买车，还要看颜值，还要看智能配置啊。咱们这个价位的自主品牌啊，你比如说 L2 级的自动驾驶、互联网，还有这些比较炫的氛围灯，它都没有啊。所以在这方面呢，它的竞争力确实不足啊。所以在这个10到15万之间能选的车型非常的多，选不出它来。所以我的建议就是。或许你应该看看 CS75 Plus 和宋 Plus， 啊，看看咱们自主品牌的进步啊，一定给你惊喜。胡老师，我现在开的吉利远景手动挡5年了，也没啥毛病。媳妇开着累，想换个自动挡，主要媳妇上下班用，1年不跑一次高速，请胡老师给推荐一款，主要考虑耐用，不容易出毛病，预算不超过13万。不超过10万，13万，女孩子要买，我推荐的就是。威驰，或者是，现在基本上卡罗拉、雷凌，这个自动标配的，10万块钱左右，差不多能谈下来，13万差不多能落地吧。包括骐达、轩逸也可以啊。现在朗逸的启航版，宝来的传承也够啊，看你喜欢哪一个。我的推荐就是，女孩子嘛，喜欢日系车轻快一些，雷凌 1.2T CVT 的啊，希望我的回答能帮到你。胡哥您好，我家今年老二出生了，想换个空间大一点的车，家里人偶尔一起走亲访友的方便一点，看上捷途和哈弗 H6， 麻烦老哥帮忙拿个注意，万分感谢。现在是这样，捷途呢是奇瑞的新品牌，定位要高一点，实际它的很多车型吉利是有的，但是 H6 是销量冠军啊，连续多少年并非偶然啊，现在三代的 H6 又全新改款啊，而且还出了哈弗大狗啊，我觉得，市场反响不错，还是相信群众吧啊，买常见的车，哈弗 H6 是我的推荐。好，今天的老胡问答时间呢就到这儿结束了。如果大家还有什么跟汽车相关的问题想问老胡，可以关注我们公众号胡侃汽车，点击并留下您的问题，老胡会在下一期节目中为大家做一一解答，请大家继续关注我们吧。